嗨，大家好，这是开箱影片的第1集，之后也会陆续收一些我觉得有点好奇的小工具介绍给大家。那起因是在购物网站上面都会看到很多串珠或编织的小工具，但是它们价差非常大。那有一些看起来款式又很雷同，原理看起来也是大同小异，但是价差真的太大。那便宜的会让人觉得有点困惑，那高价的又会让人觉得下不了手，或者说怕它是一个幌子，它的功能很简单，可能就是用一些简单的小工具就可以替代的，不用用到这么高价。所以我就想要来做这样的开箱影片，让大家心里有个底，那就可以购买到符合自己需求的工具。第1集的话，我就用这个编织器来当第1集。那我先说明一下，它可以编织成什么样子的款式，然后再用它来说一下串珠的概念原理，那比较好介绍接下来的工具。这个是我有开的课程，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耳环，然后时间不会很长。那当然是这个影片其实是我是想要专门来开箱啦，所以就不会介绍课程，我是用了它来介绍一下款式。从流苏以上就是用编织器做的所以它的款式就是看起来这样紧密排列。那你只要替换特定的位置的颜色就可以排列出这样子的图形。那当然图形就是各自设计，所以如果你会绘图，尤其是像素绘图的话，就很适合转换到这样子的编织物上面。那它的原理你先看你先这样看这个织相的方向，它其实里面都有经线，这个编织器就是拿来架经线。那接下来呢，你再把这个珠子放在经线与经线之间，那你手拿尾线横向的线，再把珠子串在一起，并且固定在经线上面，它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原理。好，那我们再继续往下介绍。左边是日本可乐牌，因为它的款式蛮特别，就只有它是这样的款式，所以我就直接说它的品牌了。你以图搜图的话，也应该会都找得到。右边这个是美国工厂，然后委托中国制造了。那是因为它的款式有蛮多雷同的，它可能材质有点大同小异，所以不一定都是同一家工厂、同一家设计公司制造的，所以我就不指名道姓，以免会有争议这样子。所以我说的其实都是以这一台为主。那在开始之前我先就它整个外包装做一个说明。像可乐牌你除了看到器具之外，它里面还有一个小工具包，像这样，这个是拿来固定线的，然后这个是绕线会用的，这个也是固定线的，特殊时候会用得到。里面还有一支针，那这个针组是我在架构的原始只有1根针，所以你就会发现它根据你制作过程会产生的问题都会有相对应的工具。那我觉得这样是蛮贴心的以贴心程度来说的话，我觉得可乐牌会比较高。那美制的话，对，那可乐牌里面还会有说明书，它会说明各个部位的名称，然后教你如何架线跟如何串珠，然后还有一些简单的变化形式但是它是日文的，所以如果你会看图的话，其实也 OK， 看图就可以学会了。那美制的话它也有说明书跟材料包，它是附材料包，但它说明书只是用文字简单介绍它是拿来做什么的，然后说明书的背面有空白的图稿，你可以自己填色。材料包里面它附的是一根缝纫针，
然后一捆棉线，还有一包混色的珠子，所以他们两个付的就很不一样。但是你一定要听接下来的价格，就会知道为什么。可乐牌啊，它是3000到3500，它原价是3500，那最低我有看过2700，所以，那这个价格的浮动啊，是卖家愿意折扣的价格不同而已。好，那美制的话，我是在疫情前购买的，大概4年前还5年前吧，那时候是190，那疫情中间我有再查一次价格，已经涨到290，那现在可想而知会再高一点。可是就算这样比较起来，可乐牌还是多了美制将近有10倍。所以就不难想象为什么美制的话，它就是会附简单的材料包，但是也算是另外一种贴心的地方，就是他会知道你是想要拿来尝试的，所以他就附上一些你一定会用到的材料。好，那因为它的价格的关系啊，所以它如果没有一些小工具，其实我是可以接受的。那待会在操作的时候啊，我也会跟你们说是用什么样其他的东西来替代。好，那接着我们就直接进入整个各个部位的介绍。好，然后我会直接上手操作给大家看。好，大家一边看我操作，这样对各个部位也会比较有概念。首先固定线啊，我就是固定在这个下面这个轴上面，美制也是一样，待会美制我也会操作。好，接下来就可以拿出工具包里面的这个卡榫。好，这样就 OK 了。然后你拉拉看，我现在其实手是有在拉的哦，但它不会滑动，所以它像是蛮稳固的。那就这一点啊，大家，如果你已经有先看过其他老师的操作影片啊，那大家都还是会有点疑惑，就是这个地方到底够不够稳固，然后耗损率会不会很高？我用这一台啊，其实已经有2年了，那耗损率啊，就跟各位在影片中看到的一样，就是我在扣的时候啊，它依然很稳固，好，所以耗损率其实没有大家想象的高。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美制的。然后美制的话，各位先观察一下，我刚刚是用卡榫扣在那个凹槽上面，可乐牌的话，那可是美制的就发现没有，它只有这个木桩，所以它解决的方式就是直接用直胶带贴。那各位注意，只要买比较稳固的直胶带，其实就会蛮牢固的。好，那各位可以发现，到这边为止还有一个部分，就是我刚刚只是要贴而已，然后就会发现，这好像整个就开始滑动了。那可是可乐牌没有这样子的现象，因为可乐牌它重量比较重，然后它底部也有防滑设定，所以美制的话，它的解决方案一样是贴纸胶带，好在底部的这个骨架上面。好，然后接下来我一样，因为它会滑动，所以我手是在那个对称，我手是在对向的地方，捏住。好，然后接下来我要拉动这个线。好，一样是蛮稳固的，可是重点是在于说这个贴纸要够牢固。好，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架线。那这时候就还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多了这个轴，那这是待会会用到的。好，那我们再回到可乐牌，可乐牌啊，我们又要来设定一些东西。好，那我要把上面这个轴就用得到了，那我们来设定一些东西，这就是它的轴。好，所以它就美制的话，它的位置就在这里，我刚刚有介绍到的。那你会看它那个位置不一样，可乐牌啊，它的轴是可以
它是在最上面这个轴跟挂线的地方在一起，可是美制它是跟头尾线固定的地方在一起，而且啊，你看可乐牌它有5个，两边各5个，所以总共10个哦，可以固定线轴的地方，而且它是可拆式的。那待会在操作的时候啊，我也会跟各位说啊，这样子它可拆式，然后又有5个，跟它这只有1个有什么样的不同？好，然后对面对称的地方，我也要架2个线轴。然后还有一个地方有个不同的，你会发现，可乐牌它是可以转动的，好，因为它当然你不转动，然后直接用这样的方向架线轴也可以啦。那当然它还有其他的功用，我待会讲。那美制的话，它就没有可以转动的地方，好，然后再来我们就开始架线。终于可以开始架线了。编织器啊，它就会这样，可能会有一些小地方它需要设定哈。好，我就从这个地方开始。好，然后我因为画面的关系哦，我会稍微移动一下，可能会有点晃动。哦，它是这样子绕在线轴上，哦，轴就是拿来这样子用的，因为你需要架第二条线的时候，你就会有一个转折的地方，转折的地方需要扣在某一种物品上面，你才能够稳固嘛。好，所以这就是我刚刚讲到重量的问题。你看我手啊，就是来辅助线的位置而已，但是我并没有我左手是自由的，好，我没有固定在这个器具上面。好，那我就先在这边暂停。我们先来看一下效果。你看它的线啊，大概它的稳固程度都一样，只有第一条线它稍微有一点点松，但是这个是在合理的范围以内。好，然后它松紧程度是蛮平均的，好，这个蛮重要的。好，那我们就直接来看美制的话，它要怎么架。好，那不好意思，那这样子的话，我就要先说可乐牌啊。我刚刚一开始的时候啊，我为什么会说从这边开始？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刻度哦，它是5个牙齿，一个刻度，它是拿来对位置用的，所以啊，我可以很快速的就找到对称的位置。那美制的话，你会发现啊，它就没有刻度可以让我对了。那我的解决方式就是做记号，这个是中间，我中间有做记号。那或者是你也可以5个做一个记号，10个做一个记号。还有一个就是你也可以从边边的地方开始架线，好，就不用执着说从中间，然后你从边边第3格的地方，好，开始架。那当然也不一定是要第3格，只是说这样会很好算。好，就不用说一定要到哪一个特定的位置才架线，好，这样就会算非常久。好，然后我的左手啊会固定在这个器具上面，只是刚好因为画面的关系没办法拍到，因为它真的是有点轻，所以我必须这样固定。各位也可以看到它已经有点在晃动了。但是架线的话，因为原理是一样的啦，所以其实也蛮流畅的。好，然后我一样到这里，各位可以看到
它其实就有点松了，所以架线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好，那我们就来拨看看，你会发现它松的程度啊，比可乐牌还要高，然后所以最左边这个刚开始起始的线啊就会更松。好，那这样子的话，在制作上啊，做第一排的时候会有点小问题，是你需要你在卡珠子啊，还有穿过尾线的时候啊，都需要特别的，它需要练习，只能这样说。但我会觉得它是算是一个小瑕疵而已，并不是说，并不是说它就不能串珠了。好，倒也没有那么严重。那接下来啊，我们再说明一下这个凹槽或者说牙齿的部位，我都习惯称呼它牙齿。好像是可乐牌的话，它是在上面这个轴上面的，那而且是固定在轴上。那它不只有一排牙齿，它有2排牙齿，它是根据大珠小珠不同来做设计的，所以它已经预先想到你一定会用不同的素材，应该说你一定也会需要，一定会需要不同素材，所以它就已经帮你设计好了。那大珠可以做42个，小珠可以做44个。好，所以这个上面这个轴也是可以转动的，因为你有2种牙齿可以选。那这个固定的工具啊，待会我再说明就好。好，然后我们来说一下，美制的话呢，它的这个牙齿的地方啊，它是用这个线圈来做的，然后它一样是在最上面这个轴上，但是它就不是固定的，所以你看你在架线的时候，它都会这样浮动。然后而且它比较宽，它更宽了，它也只有这一种宽度，所以变成说它。它不能挑大小，所以你不管大的珠子、小的珠子都是这样。所以在做小的珠子的时候啊，你就要收得更紧，才不会就是缝隙很大。那这也不算是一种缺点，只是说你在制作的时候收线要特别注意这样子。好，那我们再接着往下，然后接下来啊。接下来的绕线都一样，所以我们来说明一下，那为什么它的这个轴啊，数量会这么不同？好，我现在线假设已经来到这里了，那你也可以就直接就是从第2个线轴，新的线轴开始绕。好，那这样子啊，对最后收尾啊也不会有任何的问题。你可以看我这样照是非常的滑顺的。大家看我在操作可乐牌的时候可能会没有什么，但是一旦到了美制的话，它就会显现出差别了。那我们先再回到可乐牌，那你来看一下它的松紧程度。旧的线它会稍微松一点点，我不晓得在画面中看不出来，但是这个幅度是可以接受的。好，它松动的话，你会发现它可能就会开始波浪。好，那它没有波浪浮动，那就是 OK 的。那我们再看一下美制的。好，假设说啊，我们现在的线啊已经来到边边了，你需要做这么宽的编织物，那你就看这边的距离会变很长，那你就会有点难，你会有点难卡进去。那我这个是经过了有一段时间的练习，所以你会觉得好像我也蛮流畅的。但是同学们的反应是，他架线会比较不好，架线会需要有一段时间练习。那这个，我就把同学还有我的制作的心得都回馈给各位了，那你们就自行参考。最主要是来看一下这个架线的松紧程度。
就是说它会有问题，就是比可乐牌还要松。那在制作上啊，就是你在做第一排的时候，你会觉得，固定线的时候怎么好像有一点松？那它解决的方案就是，除了你的手势，你手要就是握的，你在绕线的时候呀，要收的够紧之外啊，还有一个方法是啊，你绕完线之后，可以转动这个轴，让它，转动两边的轴，好，让它绷更紧。好，这也是解决的方案之一。好，那所以这样子的话，就是在整个流畅度上面的话，其实可乐牌，其实美制的会需要有一点耐心去练习，而且它会需要多一个步骤，就是如果万一它真的有点松，你还需要转动这个木桩去让它更稳固。那所以这个线轴啊，就是拿来这样用的，就是你看这边的距离有点远了，你要这样绕很远。那可是可乐牌的话就不用哦，它总共有5个轴可以让你自己安排。哦，所以我刚就是我已经到这边了，好，那我就可以直接转换到第2个轴，那它距离很近，所以我也不用再特地一定要，我的手势一定要特地怎么样改变才能把这个线跨进这个凹槽里面，这样子。那最后还有一些地方，各位可以看到啊，可乐牌啊这边好像还有一些东西可以调整。那美制的话到这边就结束了。好，那跟各位说有什么不同？可乐牌的话，它还可以伸缩，你看它有几个阶可以调整。那它最短可以缩到可制作面积，就是中间这一段长度8.5公分，最长是22.5还23公分的。好，然后美制的话是16公分固定。那这样子在制作上啊，就是开头架线的时候跟收尾的时候啊，会比较麻烦。我说美制的话，就是你架线的时候啊，也要架16公分，不管你是做多小的编织物，然后最后收尾你也要收完这长度的线。虽然这些线啊，你剪下来都还可以再继续使用，但是你会发现开头收尾的时候，你都要花一点时间来收。那可乐牌的话不用，像我做耳环的话，我就中间大概收到12、13公分，那就很适合拿来做耳环。接下来啊，我应该还有一个地方没有说明到，就是我刚刚架线的这个方式啊，是适用在你要做比较小、比较短的编织物，像是耳环或者是手链。那在这个前提下啊，你会发现呢，这2台差距并不太大，它只有一些小地方，像美制，它有一些小地方可能需要有一些其他的工具你要自备来替代。那接下来我要介绍这2个最大的差异，我自己使用起来的感受哈，就是在做长项链的时候，所以我先提一下长项链它的架线方式不同，我说一下它的方式，就是因为影片的关系我不想要让影片太长，所以我就不再另外操作了我就直接用口头说明。它需要一束线然后固定在这一头，2个的操作方式都一样，是固定在这一头。然后接下来是一束线嘛，不用分开。那接下来要怎么快速大量的分线呢？可乐牌它就有这个工具，就是我一直没有介绍到的这个梳子。好，那就这样把线梳开之后啊，它就可以固定到对面。那美制的话，你可以用比较密的那种塑胶梳子来代替，或者是你可以用镊子或锥子一根一根挑线，这样也是可以，但是它会比较花时间。好，那接下来分好线，然后开始制作之后啊，这边的步骤就跟所有的这个编织器串珠的步骤就一样。好，最后啊，你做好了一定的长度之后，你要开始往上收嘛，露出新的线。那这时候2边都一样，就是你要松开对面的线，然后开始转动这一头，那
就会把旧编织好的地方开始收在这里嘛。那这时候就有差距哈。第一个啊，可乐牌啊，你看它这边有走，这边有一个纽扣吧，我们说纽扣或者是转动的地方哈，那你捏住它，你就可以很流畅的转动。但是美制的话，它是只能用这个姿势，然后去转动这边，并且它其实我用到现在，它耗损率稍微高了一点，然后这一头它其实都有点磨损，它转动起来不会很流畅。那也不排除说是我这个的品质比较不好，那也不代表说所有的设计都一定不好。好，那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比较大的缺陷。然后再来第二个是，你一定要把另外一头的线松掉嘛，这样才能这边固定的地方才能转动，就会导致一个问题是线会浮起来。这两个都一样的，就一定线一定会浮起来，那是要看怎么操作怎么解决。可乐牌它有设计一个地方，你看这里有个孔洞，这时候就是派出插销，它可以这样子固定住线。那这样子的话，它可以压住线，但是又不会影响它转动。那美制呢，你就要准备纸胶带，好，所以我说纸胶带其实真的蛮万能的。你准备纸胶带，然后贴在这个线圈上面，两端都是哈，那就可以解决线浮动的问题。所以就操作上啊，它在长项链的操作两边的差异就蛮大的，所以我会觉得说在手作的体感上面啊，美制的仪式感就流畅程度不能说仪式感，是流畅程度就不那么好。好，那所有的部分我应该都介绍到了，那再说一下我的感受。如果要论喜爱程度的话，其实我还是会比较喜欢这个可乐牌。第一个它流畅程度很不错，然后它很贴心，就是根据你不管你做小的编织物、做长的、宽的，然后它都有相对应的工具可以解决。然后它够稳固，因为它的重量够，它不会说你光绕线的时候它就很容易滑动。好，那但是我一定要说这是建立在价格上的。那如果你今天呢，真的只是想要尝试的话，我反而会建议你买美制的，因为它的价格很好入手。那它所有的功能其实也都符合需求，只是说，可能会有你需要自备一些其他的小工具啊，像是纸胶带啊，或者是分线用的尺梳啊这些的。但我觉得依照这个价格来讲，它其实已经很可以了。好，那如果你尝试了过后啊，如果觉得很喜欢的话，也很喜欢这样子的编织款式的话，我才会建议你说可以往上走到可乐牌。那否则其实美制就已经很符合，目前你的初阶的编织需求了哈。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结束，希望未来可以购买到更多有趣的小物介绍给大家。感谢大家收看，拜拜。